只见赛道远方传来引擎声，赛车九十度大转弯，意外发生了。哎，干嘛送啊啦？干嘛来啦？干嘛来啦？来啦！没事没事。赛车转弯失控，甩尾飞出去，直播主差点就被撞到，好险正前方一根电线杆救了他一命。这个电话电话给我扣嘞，阿弥陀佛！喂，哎，倒上车，倒上车，一二三。赛车卡在坡道，驾驶拼命催油门，副驾则是脸色惨白，眼神死，当场吓坏了。哦，好你家仔，电话电话给我扣，你救我一命啊，人气啊，你不要给你啊啦。赛车脱困，直播主鬼门关前走一遭，也吓到声音颤抖。这起自撞意外发生在屏东满洲举办的拉力赛，直播影片下网友留言笑翻了。副驾正在人生跑马灯吗？你的副驾已经下线了，副驾刚刚强制关机，可能还在跑。63辆赛车齐聚满洲，促进地方观光，找来直播主激动转播自撞小插曲，炒热比赛气氛。这张照王书宏屏东报道。我是王一仲，新闻的产业带给我满满的使命感，不论是贴近民生的议题或是国际的话题，我都能够精确真实传达最完整的资讯给各位观众。当然更多的新闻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并开启小铃铛哦。